安泽元，千远扛不住了，现在给我打电话吧。陆成伟，暧昧整容医院的医疗事务是由七木公司不合格的麻醉剂引起的。你们为了掩盖七木的罪行，嫁祸给七木的设备，这是人做的事吗？你是不是在录音啊？你以为套我的话我就会上当吗？安泽元，跟我作对没有好下场。我告诉你，千远就要完蛋，钱钱也会回到我的身边，好好享受你最后的日子。以前我上学的时候，你总是拒绝搭我的车，把我去坐韩德元那辆破自行车。没想到，现在你坐在我的副驾上。对不起，当时我一时冲动，对你做了那样的事。事情已经发生了，一切也无可挽回了。你愿意原谅我吗？江时前，下车。妈。你以为我不会防着你吗？你所做的一切你应该心知肚明，陆氏集团所有的一切都在我的监控范围之内。你是有目的接近我的，你心里到底有没有我？陆成北，你真是条烂泥。我以为你是真心想回到我的身边。我从未停留，又何谈离开？你真的对我哪怕没有一点喜欢吗？没有。就到这儿吧，剩下的路我自己走。与空的距离，漫天飞舞的流萤会聚上你，就像我一样为你着迷。你来自蓝色海域，不懂我的孤寂，而我在人间浪迹，为你说不欢喜。多么希望有一天你能够不经意发现，我就一直清醒。如果某天你能够为我跃入天际，一定会
倩倩，你终于回来了。怎么耽搁了这么久？你离世了。来，对不起啊，我把证据弄丢了，还被陆夫人和陆成北发现了。没事的，只要你平安回来就好。都怪我不好，让你一个人去涉险，你能好好的就已经是万幸了。我突然觉得好无力，从来没有一刻像现在一样这么害怕过。如果我没有办法打败陆氏，该怎么办？我相信公正一定在，但倩倩，如果你累了不想继续了，你告诉我，我尊重你，我们找一个没有人能找到我们的地方，就我们一家人幸福地生活下去。可是我不甘心，都走到这一步了，我们努力了这么久，如果完成不了这件事，我们怎么对得起那些需要我们帮助的人吗？那我们就坚强起来，不达目的不罢休，我会永远陪在你身边的。韩总，陆氏集团的陆夫人来了，她想见您。陆夫人，让她进来。好。陆夫人，请坐。你们千远集团的办公室未免也太简陋了吧？千远集团重心都在研发技术上，没有心思搞那些花里胡哨的。穷就穷嘛，何必扯那么多借口呢？千远投入那么多资金在医疗科技领域里，可是首屈一指的吧。好，那咱们就打开天窗说亮话，我要收购千远，你出个价吧。陆夫人，你这是强买强卖啊。你凭什么认为你十年寒窗就能抵得过我陆氏三代从商呢？当时孟寻美无意间拍下了这个视频，拿这个视频来要挟我，让我答应他跟陆成北的婚约。这个视频要是流露出去，对陆成北和陆氏都没有好处。是，大不了就鱼死网破。我可以给陆成北打上后马，再给他找个替罪羊，可江诗浅的名声就毁了。七年前你选择没拿那笔钱，还保持了沉默，不就是为了保住江石浅？卖掉千远是你目前唯一的选择。蓝色海域涌动着风的秘密，却被月亮也都停止。生命海底你撩过温柔的气，却触不可及。纵身一跃将月亮拥抱潮汐，无畏海与空的距离，漫天飞舞的流萤汇聚向你，就像我一样为你着迷。来自蓝色海域，不懂我的孤寂，而我在人间浪迹。